大家不知道，哎呦，哦，是那边的声音，觉得这作品有什么感觉？觉得现代音乐让人家最愉快的是，因为你会发现没有什么事情是不可能的。在我们唱完郑老师的创作之后，我们只有一个整体的感觉。说真的，叫我们哼某一个旋律，可真正哼不出来，因为那个旋律超难唱。在郑老师还没有来的时候呢，我们都不知道要怎么唱这作品，可是等他来跟我们一起合作的时候，我们觉得哇，我们说这是曾星奎的奇幻世界，我们觉得超酷的。刚刚我们在休息室的时候，我就听到我们的男团员跑过来跑过去，就在哼一个旋律。那个旋律呢，就是等一下金香老师的作品它的主旋律之一的时候，我在我自己的房间就想说，哎，现代音乐真好玩，有些曲子你唱完真哼不出来，可是有些曲子你唱完你还可以随口把旋律唱出来。我们就一起来介绍金香老师。台北的朋友和合唱团的全体朋友，晚上好。那个这次啊，